它是母乳喂养的吗？没奶了。那多大了？7个月、7、8个月，一点奶都没有，一点都没了。那我们要去买奶粉还是奶瓶嘞？去杭州大厦看一看。那我们说走就走，走。等一下，他门口他那个管家走了。他说找人来先清理掉。清了吗？哦，还在这里嘞。他这个拉到别人大门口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薇姐之前有这样情况吗？薇姐说有过一次拉到我们快递上了。先拉到我们快递上去啊，薇姐看到了。你没找他吗？我跟管家说过这个情况，管家没有管是吧？这拉到别人大门口，这真是搞笑了。这家到底知不知道这狗在外面拉呀？他们家应该都不，主人应该不知道狗在外面拉屎了。那不至于自己跑出来吧？哎，他有的时候应该就是偷偷跑出来的。那叫狗狗去开门，他能看见呀？是啊，这先要知道他知不知道这个事情。如果他不知道，那就算了。而且搞了2次，知道的话他不弄这就有问题了。他监控不能调吗？哎，我跟那个管家讲了，让管家调监控。你看，我是这么说的。你10点08发的，现在11点48了，1个多小时，快2个小时。你们催他没用，我来催一个。这个小区还这样子，我们先出去吧，好吧？我们先回来看他弄不弄。这管家电话也打不通，我就非要知道这到底是谁在我大门口拉屎。你看上次那个吴阿姨，她的老公直接跑到我们家里来了，安保也有问题，卫生也有问题。给你带个这个防晒的啊，走。这就是高端小区的服务。哎，你好，看这个，我找一下我这个管家，你看一看，有一条狗总是在我们门前面拉屎，你帮我调下监控。行，好的。那你们帮我看看到底是谁好吗？我跟这个管家说一下。好，走，哎，上。我今天想吃烤肉。好，给他烤肉吃。看他群里说的，我看一下。业主本人一直都认为是阿姨拉出去的，以后会带出去拉的，以后会多注意，也会看好宠物。应该是业主他们不知道，他们是不知情的，那也很正常啊。你说旺仔要是你们也是不知道的，他带出去拉，他不至于带到我们门口出去拉吧？带到拉我门口啊？反正肯定是他管理的问题。我感觉带小孩是不是噩梦了？他们一家人都瘦了，除了我姐夫，我侄子瘦了8斤。2天发烧，怎么突然之间说那么多？就病毒啊！一个人搞2个小孩子，一个吵，一个生病，哇，真是辛苦。对呀，就让他过来帮忙搞。就你们俩可能要辛苦一点。没事，太晒了，走。哎，他这个新款，我觉得这件很好看，我晚上让老板带我来。好。哎，这布灵布灵的小黑包哦，黑的布灵。我喜欢这是迪奥的吗？是迪奥的。我喜欢买包，但是我不喜欢拎包，这个很奇怪。到了，看到吧？啊，这是母婴店吗？啊，这都是母婴的。你好，就小孩子断奶的话，需要什么东西啊？辅食碗啊，对，我要买个碗。你这边最好的奶粉是什么？对，就这个。小孩子他喝了会不会什么拉肚子啊？还有那个上火呀？你得问那个你姐姐，她如果家里面喝的奶粉不是这种的啊，你就不要买这种的，要买一样的，是吧？而且你现在给她买了这种啊，然后她一直就要喝这种。谁跟你说一定要吃这个品牌的？反正奶粉就要换吃吧，因为每一个品牌奶粉配方都是不一样的。难道我她吃了不是说会拉肚子吗？要换一下，得转奶的呀。你们是专业的，你确定好，不然就是喝着容易拉肚子就完蛋了。拉肚子，那这个跟你宝宝的体质，这跟你宝宝体质不适应，每个人不一样的。喂姐，你喝的是什么奶粉？喝的是爱他美啊？这个就这个。但是没有货，没货你就不买。到货了。我买一个辅它这食碗。上面有写的年龄段啊。对，买这个小零嘴是吧？他就卖零嘴。个月以上。叫他买点零嘴、米饼，然后这个可以吧？对，我要买个碗，我会给你买的，你一样买。一样来吧。我先买碗再买零食，我先看碗。你这不是过去不就到那里吗？不然还得回来啊？我想最先看碗，这个零食等一下。它全套的。哎，这可以。这个勺子有没有别的啊？就是这个铁的会烫嘴，要防烫的。烫的呀，单独怎么可能会烫的？你会弄很烫的？你们又不是专业的，你们不要瞎说，可不可能弄很烫的放给小孩子吃啊？人家这个是专业，就是为以后吃的。我知道这个勺子有点大了。单个的碗有没有？有。我看一下，看单个的和这种哪个好？烫嘴的来了，我从来都没有听过。一般人家的那种就是那种硅胶的那种。硅胶是刚出生的小宝，不一样的。通常硅胶的0岁以上的我嗓子有点不舒服，非得要给人家那种的。给你推了个柜。我看一下，拿给我。它就是，然后再拿有点怎么说呢？这种就不合适他了。先生说先买碗，他也不高兴。专业的勺子拿在这儿。对，买一个这个勺子就行了嘛。
拿那个粉色，刚才你给我那套粉色。你有没有其他的款式展示的在哪？你带我们看一下呢？自己本来就这样的。拿那套新的。那个就是新的呀。哎，没法沟通。我们还不能说话，对，还不能说话。你说话，他就怼我们。把你冲的跟那啥似的。我心想，你展示的，你打开的，我们看看好几个款式，不要看了一个款式。对，我的意思就是有没有，我会给他看的，不要你跟我讲了，好不好？哎呦我的妈呀！好，行。因为我们是专业卖的，什么专业卖的，对，你的最起码有展示出来的，让大家选一选、挑一挑的。每个人的眼光都不一样的。我要多看几个，多看几个就知道了。这种都是男生款。哦，那就那个吧，我觉得那个好。它这个里面都是实用级别的吧？那个食品级别的放心，哦，品质放心。都不敢问了都。这是做辅食的，对。给他买一个辅食的，做辅食的专门的。哎，这两个口味吗？这品牌不一样。哪个品牌好一点？这个啊，你就拿这个。哎，拿这个午餐肉买一个回去给我吃吧，我回去做三明治吃。这个是有机吗？不有机。这个呢也不是，也不是有机的。那就那边的是有机的是吗？对。我感觉有机的会更好，我都要这个。对，都要这个。对，都要有机的。那个牛肉肠也挺好吃的，是不是？哪一个？可以。牛肉肠、卷肉肠都可以。哦，你吃这个，好吃的呢。没想到给我买。而且的话是1500。买点肉，回去做烤肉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穿拖鞋，我穿这样鞋我不习惯。哦，等一下，我去找他要2张纸，给你后面塞一下。可以。你这样会不会舒服一点？赶快回家搞了。好，可以了。走吧，舒服一点，舒服多了啊。舒服多了。先买肉，好，最重要的先把。这种适合烤吗？啊，这是 M9的。对。我姐爱吃肥的，给我姐吃。拿2个这个。这是无抗的土猪肉是吧？这种可以是吧？张姐那个时候可以，肥瘦相间的那种可以。可以了。我们是不是要买点生菜？要的。卷着吃。不好的猪肉啊，吃了之后你会天天在吃激素，不好的。对，你们买猪肉的时候要注意一下。宁愿买贵的，标准高的，可以放心挑选，都是有机的。哎，这是什么南瓜啊？这是贝贝南瓜，买一个回家蒸给旺仔吃。这是粒粒瓜，多买点我们也能吃。非转基因类。啊，非转基因，那还挺好的哦。是啊，你看它这里还有机调味料呢。你看家里要什么调料不？你们拿。这还买1送1的紫甘蓝泡的。哦，这个是活性的益生菌啊。买2个回去试试。好，搞一个。好吧。买啥呢这么贵？哎呦妈的，好，我截到了。咦，旺仔，结果截来，耶，中了，太棒呀！这鞋子还能摸脚，摸死我了。你戴耳朵鞋子也磨脚啊？哦，来，哎呀，你这怎么蛋疼？我的天嘞！给马！看看你小姨给你买了啥好东西哦，你还哭啊？我有机的米饼，给吃点米饼。这个热还没到时候吧？这是我的。宝宝的吧？你也是宝宝是吧？跟宝宝抢。你看这个，你说我也是。谁还不是个宝宝是吧？对，谁还不这个长牙齿我不知道掰完没？看，就是说这样买的话，它会好不好看？快一点。哦，这要是让人包就好了啊。是。它白天其实都还好，就是晚上就是睡觉那个时候就想喝那个。那晚上睡觉你给他换牛奶，他不喝。比较过瘾，过奶瘾。端盘子可以差不多可以开始吃饭了，可以先烤。慢。这应该是那个要睡觉，他想睡觉，想吃奶睡觉。我知道你
小黑爸哄睡说，怎么搞？那就不要让他睡，你就出去走。小黑爸抱着哄他睡啊。吃。真是难搞。先吃。来，我抱，走，现在吃不了。走，你把这个拿走。走，完了，这顿饭吃不起。有小孩子就是这样的。咋整？你搞点吃吧。我饿呀。这个蛮好吃的，你也吃吧。看我一姐。先吃。哦，你们先吃，这个倒在这里啊。我喜欢小孩子。哎呦！那就坐在那里吃吧。一边吃，就给他坐那里吃吧，别让他哭了。把你妈累死。反正这人，财神人是一个最大的麻烦。最大的麻烦。对，因为谁抱他都不行。等你，你们去啊，等我，这还等不到。哦，不然能睡着吗？尽量吧。哇，这孩子好难搞啊！这小孩好累啊！你看我姐哄他睡觉，怎么就一直抱着跑啊？这怎么搞？这晚上干奶怎么办？我看那个网上别人那个老公说他，你不就带孩子吗？你不就带孩子吗？家里面你每天在家里面没事干。要是2个小孩发到网上给网友看看，以后那男的还说不说？是吧？